想象一下，一家几乎没人听过的小公司，股价在短短1年里暴涨了超过1200%。它不造电动车，不做 AI 芯片，却突然闯进了战争、救援与城市天空的核心系统。它的技术正在被军方、警察甚至灾难救援队疯狂采购，从战场到城市上空，每一台无人机都可能与它有关。它的名字就是 Ondas Holdings（ONDS）。从濒临退市到市值暴涨数十倍，它究竟是 AI 时代的隐形推手，还是下一场被吹大的资本幻觉？下面我们会将整个分析分为7个部分，先看股价怎么涨的，再聊公司是干嘛的，它的核心产品与营收结构、行业格局、优势与挑战、DCF 估值模型，最后做出一个多空双方的结论。如果你想知道这波暴涨的背后是题材、是资金还是技术革命，千万不要快进，因为每一段都在讲故事。好，我们先看最震撼的部分，股价。截至2025年10月3日 ，Ondas 收在9.91美元，单日上涨7.6%，盘后还继续涨到了9.99%，一年的涨幅呢是惊人的1239%。你没有听错，从2024年底的几毛钱涨到现在接近10美元。成交量暴增了7000多万股，是过去平均的数倍，显示资金正在疯狂流入。那在资本市场上，这种走势其实只有2种可能，一种就是爆发式的基本面拐点，另一种是资金炒作的盛宴。那接下来几页，我们就从时间线上找出这场上涨的起点与催化。要理解 Ondas 的疯狂，我们就要先看一下它起飞前的那一段漫长的沉寂了。在2025年上半年 ，Ondas 几乎是无人问津的，股价长期徘徊在1美元以下，偶尔上涨到2美元，成交量稀薄，新闻也几乎为零。换句话说，这家公司几乎处在边缘状态，投资者兴趣低，流动性差，就像一架停在机库里的无人机，安静被忽视，等待任务。但是就在6月份，一切开始改变。资本、政策、军工3股力量几乎在同一时间汇聚。那么这一页你就会看到 Ondas 是如何从无人问津到国防新兴的。到6月份的时候，风向就彻底变了。公司宣布获得新的国防与无人系统订单，市场信心瞬间被点燃。随后，他又宣布了一项2亿美元规模的股票发行。听起来像是摊薄，但是在市场上被解读为资金充裕、扩张能力增强，资本开始相信这家公司可能是真的要起飞了。更关键的是，一位退役将军加入了公司的顾问委员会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公司正在向军工无人系统的战略层面靠拢。这个在美股市场上是最容易引爆想象力的题材。当然了，当国防、AI、无人机这些关键词叠加在一起，故事才开始有了传播力。到了8月，这股力量就彻底点燃了市场。进到8月 ，Ondas 进入了加速上升通道，整个 AI 与国防板块情绪高涨，投资人风险偏好转向小盘成长股，而 Ondas 正好踩中了这一波浪潮。技术面上，股价突破了52周高点10.28美元，动量交易者、机构资金、散户资金纷纷追入，这个就是我们经常说的，一旦信号确立，技术面就会推动基本面。那 AI 题材、军工想象力、无人机趋势3线并进 ，Ondas 就成功站在了风口上。我们前面讲到 ，Ondas 的股价在6月以后一路反转，到8月更是加速上行。那问题来了，这个就是为什么这家公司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我们来拆解一下背后上涨的真正逻辑。首先就是业务催化，就像前面提到的 ，Ondas 在2025年中拿下了新的国防与无人系统大单。那这类订单不仅意味着实打实的收入，还代表了市场对公司技术与执行力的认可。在国防、AI、无人机这些高壁垒领域，一旦进入政府的采购名单，未来的增长空间会呈阶梯式放大。第二个就是融资强化资本实力，这点其实很多投资者都忽视了。Ondas 在上半年宣布了约2亿美元的大规模募资，表面上像是稀释股份，但实际上这笔资金直接解决了现金流问题，让公司能继续投入研发与生产扩张。市场看到的是烧钱公司获得续命机会，自然情绪转向了乐观。第3点就是政策与产业背景，美国正大力加码国防科技投资，尤其是在 AI 与无人系统领域。从 DARPA 到空军研究实验室，国防预算里的这一部分正在逐年上升。那 Ondas 的技术就恰好卡在了这个风口。
比如说自主无人巡检和软件定义无线网络 SDR。那这类公司往往就会被列入供应链，或者是获得战略合作，因此政策本身就是它的隐形推动力。第四个逻辑就是市场情绪转暖，在2025年下半年，资金整体回流中小盘成长股， AI、军工、无人机这些题材板块全面活跃，风险偏好明显上升。Ondas 正好踩中所有的关键词，成为了市场题材炒作的天然受益者了。最后一点就是动能交易的效应，在技术面上 Ondas 在9月突破52周新高，触发了动量型交易与算法追单，这个就像是滚雪球，技术突破带来更多买盘，资金进场又推高股价，形成了技术、情绪、价格的正反馈循环了。所以你会发现，这一轮暴涨并不是凭空起飞，而是基本面在改善，政策支持、资金流入和市场情绪共同作用的结果。那接下来我们再把镜头再拉近一点，看清楚这家公司到底是在做什么的。那说到 Ondas 的业务，我们就得先从它的 DNA 开始说起。那 Ondas 是一家专注于私有无线网络与无人系统的科技控股公司，它不是一家纯粹的无人机制造商，更像是一个通信加自动化加数据融合平台。公司下面主要有2个业务单元，第一个就是 Ondas Networks， 专注于工业级无线通信，能为政府、能源、交通等关键基础设施提供定制化的无线网络解决方案。第二个是 Ondas Autonomous Systems OAS， 这个名字你可能更熟悉，他们主打的就是 Drone in a Box 系统，一个自动化无人机巡检平台，包含起降盒、地面站、云数据平台等完整解决方案。公司的市场主要是在美国，客户包括铁路、公共安全、能源和政府机构。虽然2024年公司整体营收下滑，仍然处在亏损，但是呢，在2025年第一季度的 OAS 业务已经实现了约420万美元的营收，同比暴增了500%。他们的目标是2025年全年营收至少为2500万美元，其中无人系统贡献2000万以上，这也解释了股价反转的基本面支撑。那 Ondas 到底在卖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产品矩阵。先说 Ondas Networks， 它的核心技术是 FullMax SDR， 是软件定义无线电。这种技术的最大优势就是定制化、安全性和稳定性，它非常适合工业、政府等对延迟和可靠性要求极高的场景。可以把它理解为基础设施定制的专用 WiFi， 不像 5G 或 LTE 那样面向大众，而是服务于能源、电网、交通、安防等关键通信。那再看 OAS 部分，也就是他们的明星业务无人机与自动化系统。OAS 旗下的 Ultimate System、RadarCounters UAS 以及 Drone in a Box 系列都属于无人巡检与反无人机系统范畴。它们可以7天24小时自动起降、充电、巡逻、回传数据，完全无人值守。这些系统被广泛应用在边境巡逻、油气巡检、公共安全与防御等场景上。更重要的是，它们采用了 RAAS 模式，客户可以租用系统，而不一定是要直接购买整套设备。这种模式带来稳定的经常性收入，也让公司估值模型更加贴近了 SaaS 公司。我们再看一下营收结构，公司的收入到底是从哪儿来的？2024年，公司总营收719万美元，其中 OAS 占了526万美元，也就是超过了70%都来自于无人系统业务。而 Ondas Networks 的收入仅为193万。换句话说， Ondas 已经从一个通信公司彻底转向无人系统公司。不过历史上2023年的时候，他们的收入还有1570万美元，2024年就骤降到了700万，跌幅超过了50%。原因主要包括客户部署延迟、地缘政治不确定性以及网络业务进展缓慢。但是到了2025年 ，TTM 营收已经回升至1610万美元，同比增长了75%。这个回升不仅说明业务复苏，更重要的是无人系统板块正在取代网络板块，成为了增长引擎。当然了，营收增长的另一面就是结构的风险。那它的风险到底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点就是业务集中度高 ，OAS 占的比重太大了。一旦无人系统的交付受阻的话，公司整体营收波动就会非常明显。第二个就是毛利率结构复杂，硬件和系统集成和服务的组合，短期毛利率比网络产品高，但是部署初期成本也很大。前期客户要安装、测试、培训，
那短期利润自然而然就会摊薄。第三点就是交付周期长，客户签约滞后，尤其是面对政府或者是基础设施客户，一个项目从签约到验收可能要6到12个月，资金回流很慢。第四个就是客户集中风险，公司2024年获得的1400万美金军用订单，占全年收入比例极高，一旦延期或者是取消，波动非常剧烈。第五点就是盈利模式的验证尚早，尽管 OAS 收入暴增，但公司整体仍未转正，自由现金流仍然为负，也就是说它还处在增长换现金的阶段。那这家公司为什么能拿到这么多国防订单？我们得看一下行业大背景。首先是物联网与工业自动化趋势，随着智慧城市、能源网络和工业4.0的推进，对高可靠、低延迟、安全的专用无线网络需求持续增加。Ondas 的 SDR 技术正好满足了这些需求。其次呢，在国防与安全领域，反无人机系统、边境巡逻、自主安防等已经成为各国重点投资的方向。美国政府的国防预算中， AI 与无人系统占比正在逐年提升。那 Ondas 凭借它早期的布局，成为了潜在的受益者。最后一点就是在私有无线通讯领域， 5G 和 LTE 虽然成熟，但是在工业和关键设施中无法满足定制和安全需求。这个就让 Ondas 的 FullMax SDR 技术有了补位式的增长空间。那它的竞争对手是谁？这决定了 Ondas 未来能够走多远。在无人机系统领域，它面对的对手主要包括大疆、Lockheed Martin、General Atomics 等军用无人机巨头。Ondas 主要在无人平台和反无人机，还有系统集成层面竞争，市场份额有限，但是切口非常清晰。那在无人通信方面，对手主要包括诺基亚、爱立信、华为、思科等提供的 5G、LTE 工业无线通信的巨头。那 Ondas 的优势在于专注私有无线网络和 SDR， 它避开了正面竞争。此外呢，系统集成商、军工承包商，甚至是创新公司也都在抢同一块蛋糕。整个行业壁垒不在于硬件，而在于认证周期与客户信任。一旦通过验证，客户粘性非常强，但进入门槛极高。所以说 Ondas 目前处在一个高门槛、强成长、低盈利的阶段。那接下来就要看它能否把技术优势转化为持续盈利的能力了。那在这么多强敌环伺、资金密集的领域，它到底靠什么立足？它真正的机会又在哪里？首先我们看一下定位优势。Ondas 的最大特点在于它不是单纯做无人机，也不是单纯做通信，它做的是一个交叉领域，把私有无线网络和无人系统融合在一起。这个意味着它既能提供通信层的连接解决方案，又能交付端到端的自动化系统。这种双主业协同的模式，让它在一些特定场景下拥有独一无二的优势，比如说无人机通信、无人机网络协作等等。所以说，别人要合作2家公司才能完成的事情，Ondas 自己1家就能搞定了。那接着就是技术与标准化优势。Ondas 的核心平台基于软件定义无线电 SDR 技术，这种架构的好处就是灵活，它支持多频段、多协议，还兼容标准等，理论上可以应用到工业、交通、军用等多个关键场景。而一旦这种技术标准被广泛采用，客户要换供应商的成本就会变得非常高，这也就是所谓的锁定效应。这也是为什么资本市场特别看重 SDR 类企业的原因，因为它不是一次性的卖设备，而卖的是整个的系统生态。第三个就是大额订单与政府合同突破，这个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， Ondas 在2024年底拿下了一笔价值1440万美元的军用无人机订单。这类防务合同不只是短期营收，而是一种信用背书。如果交付顺利，公司就能以此为案例，打开更多政府客户的大门。换句话说，这一单做成，就可能是从无人知晓到行业通行证的关键节点了。然后是市场扩张与国际化。那根据2025年第一季度的报告， Ondas 已经在欧洲、中东和北美等地推进新一轮项目谈判。这些区域订单有助于分散客户集中的风险，让公司摆脱过去靠一个客户吃饭的单一结构。而且国际市场对无人系统的安全性和自动化要求更高，也更愿意为高规格系统买单。最后呢，就是风险与制约。这个行业确实极具潜力，但是门槛也很高，竞争激烈，技术迭代快，客户验证周期长，导致公司在短期内难以持续盈利，
尤其是国防类的订单，付款周期长，项目周期动辄1年以上，这个对现金流管理是巨大的考验。所以说，虽然它的故事很吸引人，但是要兑现需要时间与资本的双重支撑。总结来看， Ondas 就像一个科技战场上的特种兵，它体量不大，但是擅长打穿垂直领域。那未来它能否真正从技术突破走向规模化盈利，这个将是判断股价是否还能继续上行的关键。那下一页我们就要进入优势与挑战这部分，把它的护城河与短板讲清楚。首先来看一下它的优势，第一点就是它的双引擎业务模式。我们前面讲过， Ondas 同时布局无线通信和无人系统这两个板块，技术可协同。比如无人机可以直接通过自家私有网络通讯，这种网络加终端一体化的布局，让它在国防与关键设施领域形成了差异化壁垒。这类双业务模型其实很少，一旦规模化就能形成复合型的护城河。第二点就是高壁垒客户和防务订单的突破。 Ondas 的客户集中在铁路、能源和国防等领域，这些市场进入门槛高，客户粘性强，一旦进入政府采购的名单，后续续约和增单的稳定性就会显著提高。第三点就是政府与宏观的支持。那美国全球范围都在加码无人系统和国防科技基础设施投资，尤其是美国国防部持续采购无人系统设备，直接利好 Ondas。 政策的持续性意味着这不是短期题材，而是中期产业逻辑。那第四点就是它的技术底层实力了。 Ondas 的 FullMax 无线系统采用 SDR 技术，灵活性高，协议兼容度强，适合复杂工业场景，这让公司有机会从细分产品走向行业标准。第五点是无人系统业务的高速成长。根据公司第一季度数据，这个板块同比增长超过 500%， 贡献收入约 80%， 这说明它已经成为公司真正的增长引擎，也解释了为什么股价会在半年内暴涨10倍。那第六点就是资本结构改善与现金流增强。通过2亿美元的增发， Ondas 缓解了融资压力，也为研发、交付和订单扩张提供了弹药。市场流动性回暖，成交量放大，也反映出资金端的信心正在恢复。当然了，任何暴涨1000%的公司背后都不是没有风险。接下来的这几个挑战才是真正决定 Ondas 能不能守住估值的关键。第一个就是盈利能力的薄弱。虽然收入在增长，但是公司仍然处于亏损状态。无人系统业务毛利率虽然高，但是规模效应尚未形成，因此短期盈利路径并不明朗。第二点就是收入过度集中在单一板块和客户，尤其是防务类客户，他们的付款周期很长，意味着季度财报可能会出现剧烈波动。第三点就是项目交付周期长，可预测性差，无论是网络设备还是无人系统，都需要定制化审批，交付周期往往超过半年甚至1年，这个让财务表现更依赖时点而非趋势了。第四点是行业竞争激烈，技术更迭快。Ondas 既要面对大疆、Lockheed Martin 这样的传统巨头，也要面对数十家新兴无人化初创企业，技术迭代要求公司持续研发投入，否则的话很容易被边缘化。第五点就是股价情绪风险与估值的压力。当前股价较低点暴涨超过10倍，市场预期偏高，一旦后续业绩不及预期，或者是行业回调，可能触发剧烈回落。最后是监管与地缘政治的不确定性。无人系统、国防通信这些业务都受出口管制与预算调整影响，政策收紧或地缘摩擦都可能造成项目推迟甚至取消。所以我们看到 Ondas 的成长故事非常完整，技术、订单、政策、资本、情绪5个维度几乎齐发力，但与此同时它的波动性也极高，从财务兑现到项目节奏再到市场预期，任何环节出问题，股价都可能出现剧烈回调。简单来说，这是一家在风口上奔跑的公司，但仍然在学着平衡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基本面分析。先来看股权结构。 Ondas 的管理层持股比例只有 2.18%， 说明公司股权相对分散。治理结构以外部机构投资者为主，机构投资者整体持有 17.1% 的股份，大约为1/6，显示机构对公司仍有一定关注，但是尚未形成控股力量。那值得注意的是，在自由流通股中，机构资金占比高达 17.48%， 这个意味着机构在日常交易中扮演了关键角色，他们的买卖动向对股价影响更大。那目前
一共有110家机构持股，以中小型资金和主动型投资者为主。这类资金通常偏好高成长性题材，也解释了股价的高波动性特征。接着来看资本结构 ，Ondas 当前市值大约32.4亿美元，过去一年从不到3亿暴涨10倍，这种成长速度在同类小盘科技股里相当罕见。那负债方面，公司总债务仅2336万美元，占市值不到1%，几乎没有财务杠杆风险。现金储备相当充足，约6757万美元，主要是来自今年的大规模股票发行，融资约2亿美元，为后续扩张和研发提供了流动性支持。从企业价值来看， Ondas 的企业价值约32.3亿美元，基本等于市值，说明公司是净现金状态，负债极低，资产负债表结构健康。换句话说，它的资本基础非常轻盈，是典型的资金无忧、成长导向的科技公司。不过 Ondas 的高弹性也意味着高风险，目前被做空的股票约1507万股，占流通股 4.95%， 这个比例并不算高，说明市场整体情绪偏多。空头全部回补只需 0.31 天的成交量，流动性非常充裕。但是注意的是，它的贝塔系数是 2.08， 也就是说股价波动幅度约为大盘的2倍，意味着 Ondas 既有更大的上涨潜力，也有更剧烈的回调风险。那这类高贝塔股票往往是机构短线资金的最爱，只要消息面一刺激，涨跌都会放大。然后来看一下股息政策 ，Ondas 目前不派发股息，股息收益率为 0%， 过去5年也没有任何派息记录，所以利润和现金流都被公司用来再投资与业务扩张，完全符合成长型科技企业的特征。这个意味着投资者看重的不是分红回报，而是未来潜在的市值增长空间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股价动量表现。Ondas 的股价在过去一年上涨超过12倍，年内涨幅高达 1239%， 单看近6个月更是暴涨 1000%， 翻了10倍。如果再拉近到3个月，这只股票的涨幅依然高达 435%， 远远跑赢同类科技股和整个防务无人系统板块。那这意味着它的上涨不仅仅是市场情绪在推动，而是资金持续在追捧。从数据上看， Ondas 的股价相较于自身5年平均水平高出了 42000%， 这个说明它彻底脱离了正常估值区间，进入了爆发行情段，因此在动量评级上它被评为了 A+， 这个代表市场对它的未来增长抱有极高的预期，也反映了短线资金的极强热度。不过我们马上能看到一个很鲜明的对比，虽然股价暴涨，但是盈利能力却非常薄弱。Ondas 的毛利率只有 35.66%， 低于行业平均的 49.48%， 这说明它在制造和部署环节的成本偏高。更关键的是，经营利润率为负 227%， 净利率更是负 277%， 这意味着公司每赚1美元收入还要亏掉2美元以上。换句话说，现在的高速增长基本是烧钱换扩张。股东权益回报率 ROE 为负 89.9%，资产回报率 ROA 为负 29.4%， 这两组数据都说明目前资本投入还没有转化为正收益，因此这一页的结论是盈利仍然是在起步阶段，评级仅为 D+， 远低于股价表现的 A+， 形成了鲜明的反差。那市场为什么还愿意买单呢？原因就在它的成长性，未来营收增长预计是 64.21%， 年度营收增长达到了 75.16%，都远高于行业平均 7% 左右的水平，这说明投资者押注的是高成长，而非当前的盈利。那公司刚完成无人系统业务 OAS 的放量，预计2025年将贡献整体收入的 80%， 同比增长超过了 500%。这样的成长速度让市场愿意提前给出一个高估值。虽然未来 EBIT 增长和 EPS 每股收益数据还没有公布，但是从趋势来看，Ondas 仍然处于扩张周期早期，增长潜力极大，因此评级为 A+。那最后一页就是估值，这里的关键词是极高。Ondas 目前的市净率为 22.56 倍，而行业的中位数只有 3.8 倍，差距接近了 492%。EV 比销售额高达了199倍，远高于行业的 3.7 倍，这个意味着市场给予了极度乐观的成长溢价。换句话说，股价已经提前反映未来几年甚至是10年的增长预期。只要公司业绩稍有波动，那估值回调空间就会很大。
所以说 Ondas 当前估值处在一个极端高位，虽然成长潜力很强，但是容错率非常低。好，看完了它自己本身的基本面，我们再来看 Ondas 在行业中的相对位置。目前 Ondas 的市值约32亿美元，企业价值几乎持平，说明负债极低。而同样的市值公司，比如 CommScope、Calix， 员工数量都在数千到上万人之间， Ondas 只有119名员工，这意味着它是一个高技术密集、轻资产型的小团队。那在分析师覆盖度上， Ondas 仅有4位 SA、6位华尔街分析师，远低于同行平均。这也说明 Ondas 仍处于被低估或者是尚未被市场充分关注的阶段。那 Ondas 的独特性主要集中在3个方面。第一点就是市值与中型通信公司相当，但是团队极小，这说明组织结构高度精简，执行力强。第二点是企业价值几乎等同市值，这说明债务压力非常轻，现金流健康。第三点是分析师覆盖度偏低，意味着公司仍然处于早期成长阶段，尚未被机构广泛覆盖。那与同行相比， Ondas 的基本结构最轻，成长潜力最高，但同时也意味着盈利尚未稳定。它像是一家小体量、高成长、尚未被主流市场发现的科技黑马。在过去1年， Ondas 的股价上涨了 1239%， 而同类公司普遍在 40%到 180% 之间。也就是说 Ondas 的涨幅是同行的6倍到10倍，这背后其实反映的就是市场对 Ondas 未来增长潜力的重新定价。那当 CommScope、Calix 等成熟公司增长放缓的时候，投资者正在把目光转向无人系统与无线网络融合的新赛道。从图中我们也可以明显的看到 Ondas 的股价走势几乎是脱离大盘，形成独立的上升曲线。它已经成为2025年通信与防务科技领域的涨幅最亮点的小盘股之一了。再来看负债结构，这一页非常关键。Ondas 的总负债仅2336万美元，净负债为负4420万，意味着手头现金充裕，无债一身轻。那它的总负债与股东权益比仅为 20.7%， 而同行如 CommScope、VSAT 则高达了 100%， 甚至 150%。长期负债占比仅为 4.13%， 显示 Ondas 几乎没有偿债压力。这也解释了为什么 Ondas 在资本市场上能够持续扩张研发，而不用依赖融资。换句话说，它是一个轻杠杆、现金健康、风险可控的成长型公司。在营收增长上， Ondas 的表现可以说是碾压同行。最新年度营收同比增长 75%， 未来营收预测增长 64%，3年复合增长率高达 105%， 这意味着它的营收在3年内翻倍2次以上。作为对比， CommScope、VIAV 等公司的营收增长都在个位数或者是负增长区间了。那即便我们把目光放到5年的视角来看， Ondas 仍然维持了 61.9% 的年复合增长率，远超于行业的平均水平。所以这家公司不是暴涨后没有支撑的投机股，而是有实质增长驱动的高成长企业。最后我们来看盈利能力， Ondas 的毛利率约 35.7%， 略低于同行平均，但核心问题在于仍然处于亏损阶段。 EBIT 利润率为负 227%， 净利率负 277%， 说明研发和市场开拓仍然处在高投入期。不过这一阶段的亏损更多的是成长性亏损，属于研发驱动型的扩张，只要订单兑现，营收放量，利润率会快速改善。自由现金流率为负 119%， 但是与高负债同行不同， Ondas 有足够的现金支撑，所以它目前仍然处于一个高增长、尚未盈利的阶段，但是在同类公司中具备最强的成长动能与估值弹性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分析师们是怎么评价 Ondas 的。在 public.com 上共有6位分析师覆盖这家公司，其中 67% 给出了强烈买入，另有 33% 给出了买入，综合评级为强烈买入。也就是说，几乎所有分析师都在看多这家公司。在 Stock Analysis 上，3位分析师给出的共识评级同样是强烈买入，说明在主流平台上 Ondas 都被视为高成长潜力股。而在 MarketBeat 上，根据2到3位华尔街分析师的意见，综合评级为买入，属于中等偏上的积极信号。最后，在 Barchart 平台，基于6到7位分析师的平均结果， Ondas 当前的共识评级是中等买入。整体来看，不论是从覆盖面还是评级强度，
Ondas 都得到了分析师普遍的正面认可。接下来我们看分析师给出的目标价区间。根据最新数据，最低目标价为$5，这个是保守分析师认为的最底部的估值。那平均目标价是$7.4，代表市场普遍预期的中位水平。而最高目标价高达$10，来自最乐观的分析师预期上限。截至2025年10月的最新收盘价$9.91，这意味着股价已经逼近分析师的乐观区间上限。换句话说，市场对 Ondas 的增长潜力已经提前进行了较大幅度的定价。未来要维持这样的估值，就要看它能否持续兑现高速成长的预期了。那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现金流折现模型的估值分析。这部分的核心问题只有一个 ：Ondas 现在$9.91的股价到底贵不贵？那为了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反向推算，看看要支撑这样的估值，公司在未来必须达到怎样的自由现金流率和年化收入增长率。因为公司目前仍在亏损，所以这会是一个基于未来扭亏为盈的假设性模型。我们先来看当前的数据。Ondas 的市值约$32亿，而营收规模仅为$1600万，可见估值体量极高。那公司目前的自由现金流为-$3226万，净利润率-277%，也就是说每赚$1收入，实际要亏掉$1.19。尽管它的收入增长是迅速的，这一点我们主要是看未来营收增长率，它是为正的64%，但是呢，毛利率只有35.7%。这个是明显低于行业平均的49%。那换句话说，现在的增长有速度，但是没有利润。根据反推模型，如果我们用10%折现率、3%永续增长率，要合理支撑现在的$9.91股价，公司必须同时满足以下条件：一、自由现金流率 FCF margin 需要达到28%到35%；二、未来5年年收入复合增长率 CAGR必须在45%到55%之间。三、收入规模需要在2029年达到1.1至1.3亿美元。四、净利润要提升至20%以上。这4个条件放在任何一家成熟通信设备公司上都是非常激进的。那因为正常行业的 FCF margin 只有5%到10%，而 Ondas 需要做到30%，所以模型显示目前股价几乎是建立在完美假设上的。那我们现在来拆解一下第一个变量，自由现金流率。Ondas 目前的 FCF margin 是-119%，说明公司还没有具备自我造血的能力。那要达到30%，意味着每1美元收入能转化为$0.3的自由现金流，相当于公司需要在未来3到5年内从重资产亏损企业转型为高毛利的 SaaS 化模式。那放在行业对比，比如说英伟达的 FCF margin 约为35%到40%，Cisco 是23%到27%，Calix 也就是它的同行只有11%到15%，而 Ondas 现在是-119%，所以结论很明确，30%的 FCF margin 属于一个极度乐观的假设，它不具备现实性。再来看增长率，公司虽然短期增长很快，为正的64%，但是基数太小，仅为$1600万。如果要维持50%的年复合增长，5年后营收就得超过$1.2亿，而行业平均的营收增长率只有5%到8%，这算是表现最好的同行 Calix、Viva Solutions， 长期 CAGR 也不过是在10%到15%左右。所以说50%的这个假设同样显得有点不切实际了。那我们最后来总结一下，在 DCF 框架下，如果要合理化$9.91的股价，那 Ondas 必须在短时间内实现高毛利 SaaS 化，并维持在50%的年增长，这是一个非常理想化的场景。但是呢，如果要更保守的假设 FCF margin 比如说达到10%，CAGR 达到了20%，那模型推算出的合理区间大概是在$2到$3之间。所以总体来看， Ondas 当前的市场定价已经明显高于了它的财务现实。那投资者如果想要进场，那需要对未来的极高增长和盈利转型保持非常强的信心才行。好，说完了它的估值模型，我们最后来给一个多空总结。从多头的角度看， Ondas 的故事无疑是充满一个非常强的想象力的。首先就是它的行业成长性高，比如说无人机通信、铁路自动化、AI 边缘计算等领域正在快速扩张，政府与基础设施订单增长潜力巨大。第二个就是营收增速强劲，
过去1年，公司营收同比增长超过 75%， 那未来的 FWD 预测依然高达 64%， 这个是通信设备板块中增强最快的公司之一了。第三个就是技术壁垒与专利布局。Ondas Networks 与旗下 Aerobotics 无人机具备差异化竞争优势，拥有 AI 加工业物联网结合潜力。第四点就是财务结构稳定，公司负债极低，现金流健康。Ondas 手上约有4400万美元的现金，为研发和订单执行提供了缓冲。最后就是市场题材性强，无人机、AI、国防科技这些热点本身就容易获得资金和舆论的双重追捧。总体而言 ，Ondas 的多头逻辑就在于成长故事真实，叙事空间巨大。但是换一个角度，空头的逻辑也并非没有道理。第一个就是估值严重透支，当前的企业价值比销售额高达近200倍，意味着市场定价远超于行业的常态。如果要匹配 DCF 模型的合理估值的话，公司需实现 FCF margin 30%与 CAGR 50%，显然过于理想化了。第二点就是盈利能力极弱，那净利率为负 277%， 自由现金流率负 119%， 仍然处于亏损阶段。第三点就是盈利模式尚不清晰，收入过于依赖政府与大型项目订单，现金流波动大，尚未形成可复制的 SaaS 模式。第四点就是造血能力不足，如果说未来订单兑现不及预期，那公司可能需要再次融资稀释股东权益。最后就是市场预期偏乐观，尽管分析师普遍维持买入的评级，但是目标价集中在5到7美元区间，已经低于当前的股价。换句话说 ，Ondas 当前的高估值更像是一种信仰溢价，而非盈利兑现。那如果要给 Ondas 贴一个标签，那就是故事很大，现金流很小。它的增长的确是真的，无论是无人机通信、国防自动化，还是 AI 边缘计算 ，Ondas 都在最前沿。但问题是，这种增长能不能变成利润？在短期，股价可能继续受题材和资金的推动；那在中期，只有当订单兑现、毛利率提升的时候，估值才有可能回归合理。而在长期，如果自由现金流无法转正，资本市场不会给太多的耐心。所以 Ondas 其实是一家技术领先但是盈利未现的公司，它站在风口，但是想要飞得更稳，还需要时间和现金流的双重验证。所以投资其实是在时间里下注谁能兑现承诺，谁能穿越周期。也许 Ondas 的未来还未真正开始，但是资本市场从不会等人，下一个10倍股永远属于能兑现现金流的公司。你觉得它能成功起飞吗？请在评论区告诉我们你的看法。这里是 Money Dog Eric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